午安，欢迎收看10月13号的台视午间新闻，我是刘一涵。台风外围环流持续发威，为花莲山区带来大量的豪雨，而排水不及，滚滚泥流就这样子冲到山下的玉里镇盐城里，还灌进民宅，整个房子里头通通是泥流，水更淹到脚踝这么高，就怕随时会有突发状况发生，警消赶紧背着里头的七位住户冒险涉水撤离。眼前滚滚泥流上下狂泻，警消顾不及危险，一肩背起长者，身边同仁在帮忙撑伞搀扶，大家冒险涉水，但洪水下冲实在又急又猛，警消险些站不稳。小心哦！数次停下脚步调整重心后再出发，但整片浊黄泥水依旧湍急，越往中间水流暴涨，深度也从脚踝处淹及膝盖，警消每步都走得战战兢兢，总算顺利到达对岸，只是待救民众还不止一人。小心哦！同样动作再次上演，这回换人背起小朋友要走过湍急泥流，画面同样惊险。对，等一下淹了。就这样一一轮流接驳，协助花莲玉里镇原城里的七位住户平安撤离。回想起淹水画面，住户还是心惊惊。说晚上雨下很大这样子，然后不晓得说早上会淹，啊水会冲下来这样子。我老公他5点多就起来看没有什么事，六点十几分到6点半中间啦，那个水整个淹超快的。家门前淹成的汪洋一片，浊黄泥流更直接灌进住家，水淹及脚踝。因为台风外围环流持续发威，大雨狂炸花莲山区，但山区排水不及，位在平地的玉里镇首当其冲，被混杂沙土的浊黄泥流持续冲刷。有医护，哎，对对，现在已经渗到玉里民国路，他有另外一个新家在住家那里。哎，目前人员都安全吗？都安全。连日大雨不断，中央气象局针对花莲发布豪雨特报，县府也宣布13号玉里镇等乡镇停止上班上课。虽然不用冒险出门，但这场雨让居民明明有家却归不得，真的心好累。这是今天花莲报道。